我感觉我好像找到了今年本命防晒，也是美系防晒目前用到最好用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穆迪，欢迎收看频道，和我一起科学护肤，理性种草。今天分享我近期爱用的超级好用的防晒，有日韩的，有美系的，还有一些身体防晒。第一个是韩国的 Dr. Althea 绿茶抗氧化防晒，它上面专门写的是保湿型的。很多韩国防晒都很干嘛，它可能加了一些比如控油的成分啊，到下午脸会拔干，但这个完全不会，属于韩系里面很保湿的，但是不会油腻，依旧上脸是无负担的感觉，非常的润。我早上把它就当日乳去涂，不用之前再上面霜。然后它里面也有一些养肤成分，像绿茶、积雪草，舒缓泛红，促进修复，还有鱼腥草，有抗炎、抗氧化、镇定的作用。然后研究显示呢，它还可以修复 UVB 的损伤，所以它结合了护肤、抗氧化、防晒各种功能为一身的。像我早上去健身房之前，我就涂一个它，之前也不用再上什么护肤品，不用再上精华了，因为之后我回家洗澡洗脸是会把它洗掉的嘛，就上一个它，保湿也够，防晒也够，真的太方便了。而且它成分非常友好，没有任何刺激精油、香料、酒精，敏感肌、油皮都是可以用的。而且我很喜欢它包装，你看它圆圆滚滚的，它的设计我真的很爱呀，一转就把这个盖子转开，没有任何棱角。没有棱角的你就可以把它放在你的包包里面，如果你包里面是皮质的，放它就不会怕划伤包包内里，带出门也很方便。它是完全的化学防晒剂哦，是新型化学防晒剂的配方，直接用在眼周，我自己是完全不会辣眼睛的。包括物理防晒剂我也是不会辣眼睛的。如果是传统的化学防晒呢，有可能会辣，但我一会儿说的那个也是不会辣的。今天介绍的全部都是在眼睛周围涂起来完全没有负担的。那下一个就是物理防晒剂了，它只用了氧化锌、二氧化钛。之前推荐过了，我超爱的新品 CeraVe Invisible Mineral Sunscreen 物理防晒霜终于也有隐形款了。它涂上去也是白白的，但是它白的很自然，不假面，不是厚重泛白推不开很糊脸很黏腻的那种，但是它光泽感是很强的，保湿效果也很好，所以干皮用起来也没有问题。我自己是混油皮嘛，我用它之后上一个散粉就感觉不到这个防晒霜的存在了。我有看小红书的测评，有人说它油腻，那你可能真的没有用过真正油腻的防晒了。美系防晒有多少油腻的呀？像它之前出的也是他们家的那个润色防晒，包括之前出的各种物理防晒、化学防晒，在我脸上都很油，我是完全用不了的。只有这一款，我用起来没有负担，很舒服，脸不会觉得闷的，不会觉得不透气。这个新版已经做到美系防晒我觉得不能再轻薄的状态了，唯一的问题就是它有一点点的防晒剂的味道，就它不是完全无味的。你像刚才韩国防晒它是没有任何味道的，没有香味也没有刺鼻的味道，那它有一点点防晒的味道，但你之后过个5分钟也闻不到它了，因为它里面也没有添加一些掩盖气味的香料啊，不好的成分嘛，像沉浸酰、烟酰、透明质酸都有添加，帮你保湿，帮你修复你的皮肤屏障。它氧化锌应该是纳米的，它没有说自己是非纳米，所以它可以做到这么轻薄。注意，纳米氧化锌只要你不吃到嘴里，不吸到鼻子里，不吸到肺部是没有问题的。目前没有研究发现说涂在表面对人体有什么危害。我这已经被我用扁了，我基本出门就没有太久的时候，比如去个超市啊，就短暂出行半天那种，我都是擦它。如果全天的话，我还是比较推荐化学防晒，因为化学防晒它的波段会更广一些，防 UVA 的能力会更强一点。然后就来说一下 Supergoop 这个品牌，近期用到很好用的，包括我回购了一支防水物理防晒 Supergoop Play，这个系列在他们家这个品牌上市的时候就有了，它经过了好几个改版，现在这一版成分是相对来说最好的，拿在手上沉甸甸的，这一罐有162毫升，
它主打的就是全身可以用，它防水，然后肤感很舒适，我用它涂上完全不会觉得很干涩呀，异常的顺滑，特别适合涂身体。它有一点点的香味儿，它里面有柠檬精油，是唯一的问题啊。如果你是一个身体也很敏感的，就超级的敏感肌的话，它可能不适合。但一般来说，正常肌肤啊，我自己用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这么多年，它改良配方，原来从有加 oxybenzone， 还有 OMC、桂皮酸盐那些都去掉了，现在只有4个化学防晒剂，非常简单，成分列表也是比较短的。它还有一个超大支的有泵头的那个，你全家都可以用，那个 size 就更加划算了。我每一次出去旅游，去海边玩啊，去海岛国家什么，我都是带它的，防水能力真的不错。而且你水弄在身上啊，它不会有白白的一层。那有的物理防晒，如果是添加物理防晒剂的，它就是白白一层浮在上面，然后你一蹭就掉了。那种防晒力反而更不好，那还不如这个化学防晒，它是没有那层膜的，就很快就融到皮肤里的感觉。好，今天的重磅也是我做这个视频的原因，我发现了这个神级好用的防晒，竟然是美国出品的 Supergoop 新款 Dew Screen， 它叫 Daily Hydrator and Primer，是一个加了防晒乳的一个防晒霜，而且它防晒力有 SPF 50，全光谱，4个化学防晒剂。我跟你说，它的肤感就像我最爱的韩国防晒霜那种质地，特别的水，特别的轻薄，涂在皮肤上就像化开的，完全没有任何的防晒霜的膜感。我不敢相信这是一个美系防晒。像妆前乳的感觉，它可以让底妆超级的服帖。有很多声称自己 primer 的防晒霜，它都是搓泥的，就让底妆很斑驳，尤其到下午啊，感觉一条一条的，有点卡粉。它不会，特别的服帖。不管你用粉底液、粉饼、粉膏，任何的粉底，它都像融到皮肤里，帮助你把那个粉底贴在脸上。它的肤感甚至比刚才这个韩国 Dr. Althea 还要轻薄，不夸张。光泽感会稍微强一点点，比这个韩国防晒啊。但是你铺上散粉，因为最后你还是要铺散粉的嘛，我所有的防晒霜最后都铺散粉，之后就看不出来任何区别了，脸也没有负担，也没有膜感，也没有厚重感。散粉可以延长你的防晒的持久力。如果你防晒老移位呢，你想想它，比如说应该遮在这里的那一块就跑掉了，或者出油融掉了，防晒力就不好了嘛。所以我建议所有的防晒霜你之后都铺个散粉。如果你上粉底的话，就是粉底之后再铺散粉，就一定要把那个防晒给它扒在脸上，不要让它移位，防晒黑的能力才最好。主要它成分列表也特别短，没有酒精，没有香料，也没有刺激精油，没有像刚才 Play 有一点点的柠檬精油嘛，它也没有。并且它还添加了聚谷氨酸，胜肽复合物。聚谷氨酸是比玻尿酸更加保湿的一种稀释剂，让你脸一天都不会干，一天下来脸很保湿、很弹、很润。我不知道这个怎么还没火，因为可能刚出，真的只刚出了不到1个月吧。TikTok 上面现在已经开始疯狂被种草了，大家要赶在它卖光之前试一试，你绝对不会失望的。好，再分享2个我平常也是拿来擦身体的。我不想防水的时候，很多人说，那我平常就出门，简单出个门，比如我擦手臂啊，或者擦手啊，都涂什么呢？这个我已经说烂了，这个妮维雅的 SPF 50 Super Water Gel， 我永远家里有囤货的。去日本每次我都是5、6支，如果送给朋友的话，我会买更多。没有任何槽点的一个身体防晒，也没有香料，它很好用。就推开像水一样，你完全不觉得自己涂了防晒的。然后最近用到这个 Skin Aqua 新版的叫 Essence， 它不是 gel 了，它是 Essence， 是精华乳。那这个就更加的轻薄了，我觉得它的清爽程度和妮维雅就差不太多。原版的Skin Aqua 的 gel 我不太喜欢，我比较喜欢这个 Essence 精华乳，它上面还写防水哦，这是有防水力的，所以即使你去游泳，理论上是可以用啊，
但我不建议你这么轻薄的拿去游泳啦，还是用这种 Super Good Play 啊，还是用这种有点存在的防晒乳会更安心一点。但它就平常通勤用，不管你来擦脸、擦身体、擦哪里、擦手，特别舒服，轻薄水润。我放在包包里用它很安心啊！谁忘带防晒了，直接拿走，直接用。我身边的朋友出门忘记带防晒了，找我一定有，而且一定都是他们很爱的。最后跟我说啊，穆迪你那个在哪买的？我要去买一支，绝对是被种草的防晒霜。好，以上就是我最近超爱的，迫不及待和你们分享这些好用的防晒。这个一定要买 Super Good 新品。如果你敏感肌不想用化学防晒，或者你是孕妇、哺乳期什么，你觉得那些不安全的话，你就买这 CeraVe 的新品就好了。隐形防晒霜已经是非常清爽的程度了。好，谢谢你收看，喜欢的不要忘记订阅哦，记得关注我频道，给这视频点赞。我们下期见，拜。